老爷们都稀罕这玩意儿，家们都看着这姐们这体型，我离远一瞅，用我们东北话来说，就一个词儿，这成招操了都成得劲儿了，还流水钱，你那金窟窿眼的呀！妈呀！不是，这是普通的水吗？这跟那个水不一样。什么水啊？就你那骚裂纹的裤裆着呢，你能流出来什么好水啊？你告诉我呀，家人们呢？滴那俩大渣子呢，你不一定860个老爷们都牵了过，都揣过，你咋你吃太上老君仙丹了？玩你一下他能长命百岁呀？他说话聊天稀罕，局部不稀罕吗？那也稀罕呗，也稀罕是不？大哥不都看全面了吗？我刚才看着了，你看人家路灯多亮啊！哎呀妈，这路灯成亮了，家们的。那个大哥，我想问一下，多大岁数？我36。36岁，身高多些？身高1.74米。174，体重多些？145。145斤，家是哪儿的？家是黑龙江的。都老爷们都稀罕这玩意儿，家们都看着这姐们这体型，我离远一瞅，用我们东北话来说，就一个词儿，这成招操了都成得劲儿了。完，然后那个绥化的大哥离婚的？那离的。离婚原因？离婚那时候吧，我干摄影的啊，就是没捂着住呗。反正也是吧，反正我俩分开一个月，人家就结婚了，就当那老王八了。那得亏1个月，真的，你别离完婚转手就跟人家过去，那还给你点时间让你那啥呢？大哥，我想问一下，他给你生没生过孩子呀？生过一个。男孩女孩？女孩。女孩是不？完然后女孩几岁了？他妈管吗？现在？他妈带着啊，跟他妈呢？你每个月负担点不？负担1年，反正1年我就给一个。那你现在做啥工作的呀？现在不干摄影了，现在卖红肠了。啊，现在不干摄影，卖红肠，那你这行业跨度挺大。那一年收入多些呀？年收入反正现在反正挺好，一年反正收入10来个吧。一年收入14、15个，有房有车没？有，车房都有。有存款没？有点，存款有点。负债呢？负债有没有？负债就房子还剩2年零俩月，其他也没有了。房子还剩2年零2个月，自己能铺了平吧？那能没问题。彩礼3金能给不？那能给多少给点，咱也不能让人加班就来。那个不良嗜好是啥？现在不良嗜好就是平时啥的没啥事干，喜欢钓鱼啥的，钓鱼。完还有个爱好就喜欢骑马啥。钓鱼骑马？对。上哪骑马？上马场骑马去？对，上马场，然后就去那种大草坪上野骑那种。野骑，大哥你骑的是马还是就是骑马吧？就单纯是马，吃草的马。对，4条腿啊，4条腿，不是2条腿的大洋马呀。对，是4条腿的马。骑马。完然后那个啥，大哥那个别的爱好啥的都没有是不？别的就没啥爱好了，你像什么马长绳那玩意儿我都不会。这个都不会。那个身体状况怎么样？身体状况都挺好的呀。体格子啥的不都有劲吗？都有劲儿。我现在天天没啥事自己装修。有劲儿，腰肾啥都挺好。那都挺好的。接受试婚不，大哥？接受啥？试婚。那能接受？能接受，不排斥。完那个要跟对方在一起的话，多长时间见面啊？那越快越好呗。那个越快越好是不？那个见面的话，不要说深入了解吧。那你看那啥呗，我看这个女嘉宾呗，我这随女嘉宾心情走的。随女嘉宾心情走。大哥今天是是来找媳妇来了，不是说这找嫖客来了，当嫖客来了。那不是彩礼不能说分期吧？那不能，可以。他要跟你在一起，他得上你们绥化。对，我看我俩离得不远，他不搁长春吗？行，他给长春。姐妹，你瞅这个有心情不？有心情啊！你这长多帅呀！有心情，长得帅，挺有眼缘。那你了解呗。那行，那我就那小哥，那咱俩就挑干的唠吧哈，就别整那个假的乎的了。我是这样想的，咱俩虽然是2婚了，但是吧也不能说是1分不要。那个彩礼你就给我8.8就行。那啥，那个你这8.8是包含那个什么3金啥都包括在内了吗？哎妈，现在3金多贵呀，那能包括在内吗？不包括在内，就是光彩礼8.8。那你要是啥那啥，你看这样行不行，老妹儿哈？我们家这边吧，你说8.8的话，属实吧有点高。
你看这样行不行？要不然就是那啥，我给你个5.2，完了之后我再给你买个项链，然后你看这样行不行？妈呀，5.2就给买个项链。对，项链现在你这项链还多少克呢？起码得差不多15、16克、20克呢。那你咋的？你这样式的吧，小哥，5.2你给我买个大金镯子吧。金镯子买多大的呀？金镯子那你咋的？不得30克左右吗？30克左右啊？啊，我算一下子，30克，5.2，不行的话你就照着，反正20来克，别超30克就行。那行，小哥。还有就是啥呢？你说别个要求那个3星彩礼我都说完了，别个要求我也没啥要求了。你说毕竟都2婚了，是不是？咱就实实在在的过好日子就行了，是不是？对，你再给我拿个那个流水费12万就行。然后吧，你这也是啥呢？这就是属于是你下半辈子你用我这水库的钱。不是，这个流水费是什么意思？我怎么没听明白呢？那你以后咱俩在一起，你不得用我吗？你用我不得流水吗？流水你不得那个给这个流水费吗？你这钱你是必须得给的。哎呦我的妈！不是，那我想问一下，就是你那个就是之前那孩儿他爸一年给多少钱呢？之前那是他也不给呀。之前那没给，完了说是这到我这就是，那你这是分期付款的还是一次性的？不行的话，你看分期行不行？咱俩就照50年过，你这12个 W 一天，我算一下，平均合下来的话，几十块钱呗，一天给行不行？那你听说谁娶媳妇还得分期呢？分期不了，你必须得一次性给我拿齐。还强买强卖，哪有娶媳妇分期的呀？哪有必须的事儿啊？谁规定大哥必须玩你了啊？还不要死脸，可大言不惭了。我前夫哥那功夫玩我没给钱呢，这功夫那凭啥到大哥这块必须得要钱呢？你那金窟窿眼，流点水还要10万块钱，晒脸不你？你赶紧给我土豆给我搬家给我滚球的行不行？妈呀！不是，这是普通的水吗？这跟那个水不一样。什么水啊？就你那骚裂纹的裤裆子呢，你能流出来什么好水啊？你告诉我呀，家人们呢？我说句不好听的，你都让人出来的七列八瓣了，都那家伙似的，门脸的那门口那点韭菜地都让人出来飞鞭的了，你这卡不当，你告诉我，你还能流出来啥水？还不一般的水，是骚水是不？因为你就是个骚逼儿啊，你带着你那个就是骚裤裆啊！我别管，我的直播间我他妈凭啥别管呢？家人们呢？我直播间的老爷们我自己不舍得坑，我让你们这帮物质逼给我坑。我骚水啥水？我是不是水？你姐们儿啊，人嘛说话别这么绝对，别那么那啥。你能流出来水都不一定，能不能流出来水都不一定。我不说了吗？你旱的7列8万呢，多长时间没有老爷们出溜你了啊？姐们儿啊，你现在你能不能保证流出水来都不一定呢？你还保证要钱呢？你来我直播间，你还想发家来呢？你不要个死脸呢！不是，我才35岁，我干啥流出水了？哪块流出水了？哎呀，我就瞅你这面相，我都感觉你绝经了，我都感觉你绝乎了。大姨妈真的，就你35岁是35岁，再有个4、5年、5、6年，亲戚都不愿上你家去了，你还指望哪个老爷们能玩你，能出溜你啊？你穷疯了你啊！哎呀妈，你别管35岁、30几岁，我大姨妈我正常来，我一个月该来几天我来几天，没照别人少，咋的了？那姐们儿，那你就这么的呗。你那个啥，你不行的话，你要找的你，我先问一下子，姐们儿，你相中我大哥了吗？相中了，相中我大哥，别水不水的了，你先跟我大哥过日子行不行？你让我大哥出溜你，完然后不行，出溜活好活赖的话，大哥先赏钱呗，行不？那不行啊，不是一涵，你咋说话呢？有你这么说话的？那我咋说话？那为啥可你们这帮骚逼要钱呢？姐们儿啊，没搭着你边呢，毛都没捞着呢。万一哥哥长哥哥短，哥哥有事你不管咋整啊？哥哥知道你不管，你告诉我，他找哪个爹去啊？我告诉你，他用我，他就得给我留。他人没使唤你呀，姐们儿啊，你非得整强买强卖的架势。老妈们，直播间7500多人作证，你们问一下子，2号那个男嘉宾，你们都看着了，2号男嘉宾出溜你了吗？人搭着你边了吗？人那龙边够着你那窟窿眼子里了吗？你咋能要钱呢，姐们儿啊？你说这句话说的特别好，你说他用你，我就得要钱，那人家不没用你吗？只要他用我，他出了我，他就得给我这个钱儿。那给你钱可以，给你钱300、200，还得说看大哥心情，看大哥看你活好活赖，你是咋的？你是会冰会火会缩了会果会倒立呀？啊，我这种还是说你那井眼子能出金水啊？能拉了尿，能拉筋，能尿人呢？你告诉我啊，你那里边有精绝古城啊，有待开发呀？你那里边是装古董了？
你不就肉长的吗，姐们儿？我也有着呢，我从来没指望说我这破逼有一天能卖出来10万块钱，你从哪儿能保障的呀？不是小姨涵，你说你在这叭叭啥呀？男嘉宾都没说啥，你是4个菜上泡的，你是纯属有点多余了吧你啊？你再说这男的你也啥不是？那娶媳妇花点票不正常吗？你说你在这抠抠搜搜，这不给那不给的，你不有票再娶啥媳妇你？不是这1号说完了吧？你咋的？我刚才想说你吧，我都憋半天没说。你说你跟那2当时里边那消费钱放出来似的，你还跟我来个12个 W 的流水费，你这么的老妹儿，我这也不抠，我就看你面上来说的话，最多我能给你120，你能接受咱俩聊会儿，接受不了的话，你就下几个犊子。咋操没逮着你？逮着你给你霍霍翻了，都得他妈雇人霍霍你。现在有一个啥呢？有一个40来岁的有个啥呢？就是腿脚不太好使，但是啥呢？他家有地多，然后1年的话呢，能卖个7、8个，他能给你12个，然后你不行的话，你给他送走之后，那都是你的。你看这样的话不行，我告诉你。我告诉你，水是有源的，树是有根的。你娶不上媳妇是有原因的。你瞅你长得那黑拉丁的似的。你别这，就冲你这副说话的嘴脸，老妹儿，就你现在光屁眼站我跟前的话，我瞅你一眼都算我耍流氓。你瞅瞅呗啊！你真以为现在老爷们咋的？老母猪配个花衬衫子，人家就以为是花姑娘啊！提那俩大渣子呢，也不一定860个老爷们都牵了过，都揣过你咋的？你吃太上老君仙丹了啊！玩你一下他能长命百岁，他给你10万块钱，你个烂裤裆，你个骚裤裆！我想这姐妹，我想采访你一下子。刚才我们家粉丝问的特别好的，你长3个逼呀？啊，你跟我们不一样啊！你这从哪儿要出来的姐们儿啊？你是冲你那个就是没有根的那个韭菜地吗？还是说那个烂眼的呀，姐们儿啊？你告诉我冲哪儿要出来的？就这10万块钱有让你要出来的自信给哪儿呢？我从哪块我都能要出来，我从我长那你这么的吧，姐们儿，你这么的当着我这直播间7800多人面，你掏出来呗？啊，你让我掏你就掏啊！你得给我掏出来呀你都要10万块钱了，那我们看看不犯毛病吧，爹妈们呢？咱过眼，咱长眼，不犯毛病吗？我看看那是什么眼的。你合了不贵，卤的贵呀你呀！一个老爷们在你身上给你花钱，不就是想耍过你豁了你吗？给你豁了翻翻了，你钱他妈要的不少着呢，你最后你把着护着你不让玩，你拉帮套来了你烧香摸懒的，我真是他妈惯你脾气，你就是骄灾你。我就告诉你姐妹，明摆着告诉你，你就是个骚逼。鉴定完毕了，你不用说那啥，你不用拿我这当摇的管，你拿大哥当嫖客呢啊！提了个血盆大口，你瞅你狗头上脑这出，大脸哈了的像面旗的发了似的，你是他妈最不正经的，你在你们当地养汉的出名着呢，外五县着呢，没有老爷们活了，你要你告诉我，你要今天要钱也行，我不是说没的，我拦着你当着你不让你要钱，但是你得告诉我你几个眼的。我几个眼跟你有啥关系啊？再说了，小那我没关系啊，姐妹啊，那你来我直播间是找老爷们的吧？是想找个老爷们玩你的是不？对呀，那你就这么的吧，你给我直播间老爷们展示一下你那窟窿眼的，看看我家老爷们谁认为你值那10万块钱，谁就上来给你了。我告诉你，小一涵，你也不用说你也不用跟我说没用的，我也是花1毛钱粉丝团上来的，你赶紧好好给我。你1毛钱粉丝团上来，你来我这当爹了啊？我这直播间给你开的，你妈得亏他妈收1毛钱，家人们呢，这家伙似的分逼不刷，你还想上我这指点江山？你都不敢那小姐你都不敢长春绿园的小姐。人最起码吧，人家是咋呢？为了生活，为了生计，人想多挣点钱，人上嘴皮来下嘴皮，人不那啥，人就他妈只出力。你可倒好着呢，你就出那张破嘴呀你！我告诉你，这男不行，你赶紧商量给他放进，你重新给我喊一波，给直播间高富帅有钱的，家里没父没母的那种的，你给我喊上2。姐们儿，没有人干你，不是没有人玩你，不是没人要你，你气人不啊？你是。不是咋的，小一涵，你相中这男的是咋的啊？这家伙，你说我俩上来聊好好，我就告诉你，我要相中这老爷们的话，你都压根都没有你的份儿，你还以为你上来你还逼死两脸的，你还能说句话吗？你回去接活去吧。不是小一涵，你不用笑话我，你去回你们外五县，你出去坐台去吧啊！你不用笑话我就告诉你姐妹儿，我就是撒一句谎我都咋地的，我都天打雷劈，底下相亲8000来人，家们一个老爷们没有申请的，有一个我都给他拉上来了。8000来人是8000来人，你瞅那小红旗就
就跟那个小王八给他焊上了，一动不动。要是哎跟我说的话，呀，你就别说了，姐妹儿，8000多人的话，一人一口唾面信埋死你，真的，你适合当主播，你就摇逼晃地儿忽悠老头儿，你去吧，你干去，你到时候你就指你这俩大渣，对你到时候别穿那个奶搂子啥的，你就在那晃的，你就在这勾引着的，你干点那活儿吧，你都丧良心，你都啊，你太吓人了，我给你相不了了。来，我问你的，上面通辽这姐们儿是奔着绥化的小哥来的不？